华为荣耀 Note 8现场开箱试玩 ，2K 屏幕相当有卖点。8月1日下午消息，华为荣耀今日在北京发布其大屏手机产品 Note 8，这是一款拥有 6.6 英寸 2K 级别分辨率的大屏幕产品，定价为2299元起。在今年的6月份就有消息称，荣耀将会发布大屏幕手机，曾有传闻把它叫做 V8 Max， 但最终定名为 Note， 并且直接到了8。在三星 Note 7全球发布会的前一天开发布会，荣耀的这场发布会会有点较劲儿的意味。今年发布的大屏幕手机还真是不少，小米、努比亚等都有类似的产品，但 Note 8的屏幕更大一点，到了 6.6 英寸的 Super AMOLED 屏幕，并且将分辨率提高到了 2K 级别，这也是它最显著的特色。在发布会上，荣耀总裁赵明称，根据调研数字，喜欢视频、阅读、游戏等应用场景的用户更倾向于大屏幕手机，这也是 Note 8之所以选择 6.6 寸的屏幕的由来。Note 8的重量为 2.19 克，有金色、银色和灰色3种颜色，正面全玻璃覆盖，没有实体按键，背部采用3段式金属设计，指纹识别装置被安放在了背后，这是目前很多手机厂商惯用的设计方式。而它底部的扬声器孔的设计似乎与华为 P9 等产品一脉相承。Note 8有多个不同配置版本，统一采用新95处理器加4G RAM， 但机身内容有 32GB、64GB 和 128GB 不同的组合。它配备有4500毫安时的大容量电池、9伏 2A 快充、1300万像素摄像头、双色温紫光灯，镜头传感器采用了索尼 IMX278， 支持 4G+， 双卡双通，内置天际通跨国漫游服务。为了发挥大屏的优势，华为荣耀跟优酷以及网易游戏进行了合作。合一集团总裁杨伟东在发布会上称，优酷与荣耀用户群有大量重合，因此针对 Note 8，双方进行了战略合作。双方的账户内容数据针对 Note 8用户的习惯进行定制化内容推送，会员等均进行了打通。Note 8用户可以以1元的价格开通3个月的优酷会员。网易游戏副总裁王怡则宣布，荣耀 Note 8将成为大话西游官方推荐手机。荣耀 Note 8分为多个版本， 4GB 加 32GB 版本定价为2299元， 4GB 加 64GB 2799元， 4GB 加 128GB 版本售价为2799元。今日起，荣耀商城以及京东商城开始预约，8月9日首销。华为荣耀 Note 8现场开箱试玩 ，2K 屏幕相当有卖点。8月1日下午消息，华为荣耀今日在北京发布其大屏手机产品 Note 8，这是一款拥有 6.6 英寸 2K 级别分辨率的大屏幕产品，定价为2299元起。在今年的6月份就有消息称，荣耀将会发布大屏幕手机，曾有传闻把它叫做 V8 Max， 但最终定名为 Note， 并且直接到了8。在三星 Note 7全球发布会的前一天开发布会，荣耀的这场发布会会有点较劲儿的意味。今年发布的大屏幕手机还真是不少，小米、努比亚等都有类似的产品，但 Note 8的屏幕更大一点，到了 6.6 英寸的 Super AMOLED 屏幕，并且将分辨率提高到了 2K 级别，这也是它最显著的特色。在发布会上，荣耀总裁赵明称，根据调研数字，喜欢视频、阅读、游戏等应用场景的用户更倾向于大屏幕手机，这也是 Note 8之所以选择 6.6 寸的屏幕的由来。Note 8的重量为 2.19 克，有金色、银色和灰色3种颜色，正面全玻璃覆盖，没有实体按键，背部采用3段式金属设计，
指纹识别装置被安放在了背后，这是目前很多手机厂商惯用的设计方式，而它底部的扬声器孔的设计似乎与华为 P9 等产品一脉相承。Note 8有多个不同配置版本，统一采用新9544+。